欢迎你继续收看上届关心地方的南投新闻。高龄化社会来临，光顾嘛受到对策，结合着关内药房、餐厅甲便利超商推出高龄化优先商店的政策，特别伫溪头知名饭店举办成果发表会。现场除了有知名总铺师提供各种的厨艺表演，立光府秘书长彭信雄嘛亲身来到现场，颁发优先健康照顾认证，来个罗国强甲徐志庭的卫生所，感谢因这几冬来对着老大人的付出。高龄化的社会来临，县政府也想出对策，结合县内药房、餐厅和便利超商推出高龄化优先商店的政策，特别在溪头一间饭店举办成果发表会。少子化的影响，所以在罗国乡是咱南投县内底老人人口排第二名，第一个最先是咱中寮乡，第二就是阮罗国乡吼。所以我刚刚讲这高龄友善的一个城市的一个未来的一个趋势，真的是需要大家共同来做一些努力，很多的一些能够要大家一起来努力的。我们很多老人需要更多的社会关怀，跟更多的政府来，跟我们各级政府都必须要更关心。是蟹黄脆丝瓜。现场除了知名的总铺师提供各种的美食表演以外，县政府秘书长彭信雄也亲身来到现场，颁发优先健康护照，和今年通过认证的单位，感谢因对着老人的用心。宜家企业社，还有我们的雾涛自助餐，都是属于我们这次优良自助餐的参奖人员。其实分级管理是有它的必要的，也就是说，某一个等级的他怎么样，他重视环那个卫那个食品的卫生啊，他怎么样来比较，怎么样来做一个考评啊？哦，不可能全部都一起来做，来考评跟辅导。比如说自助餐的餐厅啊，或者大型旅馆业的，那都应该有一个分级的一个概念呢，分级来做一些评核。为着让老人有更加好的关怀和照顾，除了公家机关，打造无障碍空间的措施以外，县政府也结合民间业者，共同创造友善环境，让长辈出门佚佗会当更加安心。记者张木雄采访报道。